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Lisa。我今天要来为大家介绍4种死小孩、小屁孩的台语说法。娃娃 TV。最近呢，我收到几封外国人的 email， 其中有一位住在台湾的英国人跟我说，他看了我台语系列的影片之后，开始可以跟邻居的阿公阿嬷讲2句了。我都不知道我的影片居然这么厉害。其他还有日本人、美国人、印度人等等的小娃娃们也叫我多教一些台语。现在都是外国人要学台语就对了。好，所以今天我就来教大家一些比较生活化，可以拿来形容死小孩、小屁孩的一些台语。这样以后跟阿公阿嬷们坐在路边聊天的时候呢，就可以对路人品头论足啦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首先是西吉娜，或者是西吉娜宝，西吉娜，西吉娜宝，西吉娜直接翻译呢就是死小孩。不过不是小孩死掉了，是小屁孩的那种意思啊。它一般是指不听话的小孩。那用法呢，就跟中文的小屁孩的用法是一样的。例如，你这个小屁孩，台语就是呢，你这个死囡仔，或者是你这个死囡仔宝。那再来呢是高囡仔，或者是高死囡仔，高囡仔，高死囡仔，直接翻译就是吼小孩的意思。其实它也是死小孩、小屁孩的意思啦。但他这边比较是指顽皮又不听话的小孩。例如，你跟阿公阿嬷在聊天的时候呢，突然看到对面有一个小孩他在爬树，你就可以说“跳一个高西囡仔在背球啊”，因为现在也就只有比较好动、比较顽皮的小孩会去爬树了，所以就叫做高西囡仔。再来呢是夭寿西囡仔，夭寿西囡仔，这个呢就又比较升级一点了。夭寿的本意呢，指的是夭折短命的意思，但现在大概是指缺德、没良心，或者是被受到惊吓而生气的意思。那夭寿西囡仔呢，指的就是缺德的死小孩。例如，你跟阿公坐在路边聊天，忽然有一个人骑摩托车，咻的一下，很快的骑过去，然后把阿公的假发都吹掉了。那个时候，阿公呢，他可能就会说：“哎呀，夭寿西囡仔哎，搞我的鸡头毛拢吹落去啊！”那最后一个呢，就是唔家囡仔，唔家囡仔，唔家囡仔呢，指的是坏小孩、混混或者是不良少年之类的。但有时候如果孩子不孝顺啊，或者是惹老人家生气的时候啊，那老人家可能就会说：“阮兜迄个唔家囡仔吼，安怎安怎安怎。”意思就是我家那个不孝子哈，他怎样怎样怎样。所以有时候老人家说他们家的孩子是唔家囡仔，并不一定是混混之类的，有可能只是忤逆他，让他生气而已。好，那大家学会了吗？下次听老人家他们在说什么什么囡仔的话，那你就听得懂咯。好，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。如果你喜欢的话呢，不要忘记按赞、按订阅、开铃铛加分享。另外 ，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， 也可以去 follow 按赞一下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啦，拜拜。